我是你们今天的导游，叫 Peggy。这是一个文化遗产游览。Bi Sheng Peggy 就能带大家到更好玩的地方。同学们，你们说我说的故事是不是？棒棒棒！咻咻咻咻！如果学校投诉 Peggy， 他会被开除的。你做了什么？我今天我是谁？星期天早上10:30，8频道乐乐窝时段。